大家好，我是阿蔡。本期我们来聊一聊 Excel 的哪些操作。我们去谷歌搜索，不用ChatGPT更方便。本期视频将分成两大部分，第一部分会举例说明什么样的 Excel 操作用谷歌搜索更方便，我们会以统计图制作为例子。第二部分会简单总结一下，在 Excel 这个软体上，什么类型的工作适合让 ChatGPT 处理，希望能给大家对 AI 在职场上应用思路有更多参考。下面我们进入第一部分，让 ChatGPT 帮忙制作图表的初衷，是因为我经常记不住有两个纵坐标轴的图表怎么做出来，就想着说能不能写一段 Python 代码，一劳永逸。之后要做这种图表的时候，改一下代码的取数区间就好。先说一下结论 ，Python 代码能制作统计图，但没法按照我的要求制作。我最终还是通过 Google 结果的指导，完成了图表制作。我们还是先展示一下从 Google 收到的微软官方给的操作指导，因为我了解在 Excel 里插入统计图的基本操作，所以微软官方给的操作步骤我还是很容易能看懂。现在我去 Excel 里头操作一下，选定数据，打开插入选项卡，插入统计图，这个基础操作应该多数人都是掌握的。然后点击左上角这个添加图表元素，选择坐标轴，其他坐标轴选项，在右侧弹出的栏里头选择最后一个选项卡，然后点击柱状图，让柱状图的数据绘制在此坐标轴。这时我们可以看到已经有两个纵坐标轴了。然后我们右键把同比增长率的数值改成折线图，这应该也是大家都懂的基本操作。接下来我们换一下两个纵坐标轴的位置，点选折线图，在次坐标轴显示。第一次操作的时候可能次坐标轴会消失，但没关系，再点一次折线图操作一次就行。现在我们就按 Google 搜索结果里微软的指导完成操作了，整个过程其实也就5分钟左右。如果我们使用 Python 脚本的话，是可以用 SourceWriter 这个库来执行在 Excel 里头的画图工作的。我们看一下代码的运行结果，其实跟我想要的统计图还是不一样的，并且代码还把数据也篡改了。所以要用 ChatGPT 写的代码的话，我们还得把数据都输入到代码里头。如果我们要处理的数据非常庞大，那用这样的方式效率显然是很低的，因为我们还得不断和 ChatGPT 交流，让它写出来的代码符合我们的要求。这过程需要2个小时甚至更长时间，所以我也有这样的感觉，在现阶段 ChatGPT 并不是万能的。人类当前的价值应该是具备能够辨别什么情况下使用 ChatGPT， 我们的工作效率更高。比如 Excel 这个办公软体，如果是对数据同时进行筛选、去创、合并、求和这样的操作，并且最终反馈的结果是一批新的直接填在工作表里的数值。这种操作我们需要储备大量的 Excel 函数知识或者 VBA 代码知识才能完成，这时用 ChatGPT 是最好的选择，因为这样的数据处理需求结果不涉及样式的更改，并且普通职场人士也很难记住这么多函数和代码知识。可是如果数据处理结果中涉及样式的更改，比如把表格的数据做成统计图，并且我们对于这个数据处理操作有一定的知识储备，那这个时候直接 Google 效率会更高。有朋友可能会好奇，能不能直接问 ChatGPT？ 其实是可以的，就是它给出来的解决步骤，实操起来反而繁琐了些，甚至都无法操作出我想要的结果。现在大家都在说 AI 要取代人，但我觉得没有那么快，至少现在 AI 还没学会人的判断力，它最多就是我们一个知晓很多知识的工作助手，怎么用好它还是得我们来判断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阿蔡，一个渴望比 AI 跑得快的职场人员，定期分享 AI 最实用的技巧，喜欢的话可以点赞并加个关注哦。